也罢，朱颜和绯色正在侧院等我，我就不留了。恭送夫君。 你在哭？不愿意嫁给我，那你为什么要答应？ 世子当时记得清清楚楚，怎么却忘了世子妃的生辰就在明日？如此相较，果然还是二皇子。住嘴！你别扶着我，撒手！我不用你们扶。我没喝多，滚！ 谁说我喝多了？我清醒得很。没喝多，没喝。你慢着，你慢着。别跟着我。父亲他怎么死的？听说是被仇人追杀，整个村子一夜之间化为火海。 是我王府的儿子，将来是要继承家主之位，担当领袖始祖之责。那个时候你才知道，我心里面装的是。